要换这个软管。现在开始，第一个要先把这一个跟这一个拆下来，用个钱币把这个拆起来。这一根也可以这样拆起来。OK， 那现在是关键了，它有5颗螺丝，1、2、3、4，这里有1颗，总共6颗，这里面还有1颗。等一下要把这个盖子拆起来。那这个盖子怎么拆啊？要用到10字的小支的起子。从这边拆，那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第一次在做的时候要记好，不能乱掉了。那这边有1颗螺丝，它必须要用心形的，心形的就是要买这样子的心形的。就在这个位置有1颗螺丝，这个螺丝拿起来以后，这个盖子就可以拿下来。那如果这个不好拿的时候，就从这个地方给它吐一下，这边会有一个缺口，然后就可以拿起来。那这个因为这个底下有个卡榫。这边有个卡榫，到时候在装的时候，这个卡榫跟这个卡榫要对齐，就可以装下去。OK， 那这边全部都是要用心形的，这1颗先拆。好，这个4颗都一样。这4颗比较长，所以跟原来拆的那2颗长度不一样。好了，拆到这样子的程度啊，可以把这一个拿起来，这个就往上提。这边有1颗没有拆到。刚刚说了，总共有6颗，一颗在这里，1颗在这里，这里有4颗。OK， 看到了，它这个拆起来了。这里都会塞一些垃圾在这里面。OK， 你看到这个软管的啊，这个软管就是裂掉了啊。那现在也是不能拿，这边还有2颗，这边1颗，这边有1颗，所以这2颗也要给它卸掉。那这2颗用心形的。这1颗跟这2颗跟大家又长得不一样，所以要记起来。
OK， 到这个程度了，它就这个就是可以松开了。你看到这边有可以松开了。那么开始把它拿起来，可以从这里面，因为它是软的，从这里面给它塞进去，塞进去，塞进去，然后从这边给它抽出来，这边也是一样，给它塞进去，就从这个缝给它抽出来。OK， 这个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现在换一个新的，也是一样，从这边塞进去。因为这个是比原来的那个还要软，所以基本上在装的时候，它比较没有问题。这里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换装这里，它也是给它塞进来，给它塞进来，然后把它拉出来，给它弄整齐。OK， 弄整齐以后，这个再给它套回去，这个螺丝再锁回去。这个是新型的哈，要记得。给它锁紧。锁紧后拉一下，看它会不会有